大家好，讲到机械系，很多人的第一直觉可能还是画图的，或是做机构外壳的。但如果你看未来10年的台湾科技业，这个观念绝对要大反转。在 AI 算力大爆发的时代，机械工程师的定位早就变了。现在我们是解决系统物理极限的最关键推手。今天我们就从薪水、职缺跟研究所考试，带大家看透机械系未来10年的发展趋势。第一个，绝对是未来含金量最高的热流与散热工程师。现在不管边缘运算、Edge AI、高阶网通色布，还是工业电脑，遇到最大的死穴就是热。大家都在追求系统级的无风扇、被动散热设计。你要知道，如果不靠风扇，光靠自然对流，还要在60瓦这种高等级功耗下，把锡片间距 （fin pitch） 的最佳化和整体热阻逼到极限，这才是业界真正抢着要的真功夫。不仅如此，现在业界讲求效率，早就不是纯手动建模型了。如果你能在扎熟的热流底子上，进阶学会用 Python 写脚本，去串接像 Flowtherm XT 或 IcePack 这些模拟软体的 API， 让程式自动跑站态分析，自动出报告。这种把散热专业跟自动化结合的能力，会让你的起薪直接往上喷，突破传统硬体的框架。第二个趋势在半导体色布跟高阶测试，这主要对应到研究所的固力组跟自控组。台湾半导体越来越强，里面需要极度精密的奈米级防震，这仰赖很深的固力跟机电整合底子。还有一个隐形冠军领域，就是半导体测试的热工程。像是晶片在做 burn-in 萨基测试时，要在极端高温下维持稳定。晶片因为热膨膨系数不同产生的敲曲 warpage 问题怎么解？这都需要懂材料应力又懂热传的跨界高手。另外，少子化让无人工厂变成生存保卫战，懂机器视觉结合马达控制的自动化人才，也是稳稳的金饭碗。但现实来了，如果你打算考研究所，你会发现考科跟你以后赚多少钱之间有一个巨大的落差。以研究所考试来说，热流组必考公数、热力学跟流体力学，固力组考材力跟应力。就像很多以前在台大机械等顶大实验室打拼过的学长姐会告诉你的，考卷上推导的古典物理公式，那是你的基本功。但业界愿意给你高薪溢价的，往往是你考卷上没考的跨界能力。举例来说，热力学考卷只考你手算方程式，但业界要你会系统级别的散热实战跟Python自动化。固力考卷只考应力张量，但业界要你解决高温测试环境下的复杂变形。总结一句话，未来10年，纯粹只会开模跟画 3D 图的传统机构工程师，起薪跟发展很容易碰壁。你要做一个梯形人才，核心是极限物理的解题能力，外加程式码或跨域整合的武装，把古典物理基础跟现代解决方案结合起来，这才是机械系未来10年真正在科技业拿高薪的密码。